Good morning and welcome to the War Department. Because the era of the Department of Defense is over. 弟兄姊妹平安。美国战争部的部长海格塞斯把美国军队当中的所有的准将以上的将军800人从世界各地召回美国，在一个海军陆战队的基地召开了一次会议。除了川普总统亲自讲话，这个战争部部长海格塞斯做了一个非常精彩的演讲。这里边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今天和大家来分享。这个海格塞斯年轻的时候也曾经在军队服役的，当时他的最高的军衔是少校。没想到今天45岁的海格塞斯居然站在台上训示台下边800个准将、少将、上将、中将，所有的将军都在听他的训话。这个现象，我们从中国出来的弟兄姊妹，我们可以想一想，这种场景在中国有没有可能出现？为什么和大家分享这个话题呢？就是想通过这个会议的场景，对比一下中美两国的这种军队的体制。美国的军队的治理体制呢，就是文官治军。在中国大家都知道，就是共产党领导军队。那美国呢，这是美国宪法规定的，就是美国的军队是必须由文官来领导。那美国宪法的规定，这个三军的统帅就是总统，但是呢，军队并不是属于总统个人，而是属于国家。军队所效忠的是国家和宪法，总统只是在他执政期间履行一个最高统帅的一个职务在美国原来叫国防部，现在呢改名了叫战争部。美国战争部的部长必须是文官，不可以是现役军人。如果他曾经服役，那他至少要退役7年以上才可以作为文官做这个战争部的部长。而且这个战争部的部长也不需要曾经做过军队的非常高阶的将军。对战争部长的要求就是具备战略的、政治的管理能力和眼光。那现在的这个海格塞斯就是这样一个很典型的例子，他最高才做到少校，现在呢却可以，现在作为战争部的部长，可以来训导800个将军。那美国这样的制度，相比较中国的这种由政党来领导军队，这个差异在哪里？哪一个制度更好？那我们可以稍微比较一下。那在中国呢，是党指挥枪，这个是从毛泽东那个时代已经定下来的。党指挥枪也就决定了这个军队的性质是属于党的，是效忠于党的。也就是说，党是军队的绝对的领导。那在中国呢，也是党的总书记兼任军委主席，就是军队的最高领导者。那这个和美国表面上看差不多，美国总统也是是美国的三军总司令最高的领导。但是其实性质还是不一样的，因为在美国总统是民选总统，代表着政府，代表着国家。而中国的总书记呢是党的总书记，我们西方叫党魁，其实呢就是代表党的，是共产党的最高领袖。当然有人可能说，习近平他除了是党的总书记，他也是国家主席，也是代表政府的。其实呢，但是我们都知道，在中国党更加重要，是吧？在每一级的政府当中，党的书记都是1把手，市长、县长都是2把手。所以说在习近平3个职务当中，分量最重的还是总书记。那在中国，军队效忠的不是国家，而是党和党的最高领导人。那在中国军队里边提拔干部，最看重的不是他的能力、专业的水准，而是对党的忠诚。
那军队效忠于谁，这个影响是非常大的。那这个其实和历史背景、传统文化是有关系的。在中国呢，从古至今都是谁抓住了军权，谁就掌握了真正的权力。因为掌握军权的人，他就有枪杆子，实在不行我就用武力说话。所以毛泽东说嘛，枪杆子里出政权。其实这个是一个文明落后的象征。现在所有的世界上这些非常落后的地区，其实还是比较原始的那种，谁有枪杆子，谁就有发言权。比如说缅甸呐这种地方，因为它没有一个完整的宪政，那这种军人执政的最终的结果一定是暴政，因为军人他没有执政的素质，最终也就是回到了暴力，对待一切的反对意见都是使用暴力。中国这种军队的体制呢，比纯粹的军人执政是好一点，其实本质上呢也差不太多。中国的总书记是中央军委主席，但是下边几个副主席，包括国防部长，这些呢都是最高阶的这些的将军，没有一个是文职官员。在中国这种体制之下，就是官本位，不管是在军队内部，还是在地方，在政府里边，都是官大一级压死人。那一个人的他的地位、价值、影响力，完全取决于他的级别，而不是像美国这样，像海格塞斯这样曾经的一个少校，因为他做了这个战争部的部长，他就在这个位置上。在美国呢，是职务决定职能，而不是他的等级。那一个国家的军队，每一个级别的军官，一直到下边的士兵，当所有的军人都知道他们所效忠的是国家、是宪法的时候，在这种情况下，很难有一个将军或者一个某个级别的军官可以号令他的手下起来造反，反对国家、反对宪政，做不到的。因为每一个军人他都知道，我们所效忠的不是我的领导、我的上级，而是我的国家。如果一个人他违背了宪法，他反对国家，他的手下们不会拥护他的。但是在中国就有可能，因为一个人的权力，一个高级军官，他的影响力，他的权力非常的大。在中国的官本位制度之下，一个上级对一个下级，他的升迁、他的待遇有绝对的影响力，甚至是决定权。所以呢，他的下级们对他是唯命是从的。这是一种非常败坏、腐朽的制度，而且这种制度很容易形成一种派系，讲究背景。比如说习近平现在提拔这些干部，什么福建帮、什么浙江帮，是吧？都是这种派系关系网。但是在美国这样的制度之下呢，就一定程度的避免了这种现象。美国的军队完全是服从于民选政府，而且呢，宪法严格规定，军队不可以参与政治，军队的任务就是保卫国家。美国这样的模式，文官对具体的军人没有直接的影响，这样呢就保证了美国军队的专业化，也就避免了成为一个某个人的政治力量。那职务呢决定他的职能，不受等级的约束。那在中国军队呢，除了在国防上，主要是服务于政党，成为政党的维稳的工具。那这个本质上，美国的军队是宪政的产物，而中国的军队是党国体制的产物。所以一个国家的军队，如果他效忠的不是国家，不是宪法，而是某一个政党，那一定会沦为这个政党的工具。这对于一个国家来说，是一个非正常的畸形的体制。在诗篇的33篇16到17节说，君王不能因兵多得胜，勇士不能因力大得救。那圣经告诉我们，战争的胜败最终的决定权在于耶和华。但是呢，在国家军队的体制方面，还是有一个优劣之分的。我个人认为，像美国这样的军队体制，更利于一个国家的健康发展。而像中国这样的
服务于政党、服务于个人的这种军队体制，其实是一种比较落后的，类似于封建体制的这种状态，不利于一个国家健康的发展。